有的时候我们要注意，小孩子的手很小，力量不够。如果我们贴的两面的话很重，他打的时候他钱币根本就没办法收，他就会夹着去打。你们再看看，两面板跟一面板的区别。来，你打这个，这个是不是很重？来试一下，这个是不是重一点？对，来，这个稍微重一点的，他打的肯定很不顺。你看，收不起来，哎，有点重。对，转腰，转腰，转腰。好，你看，我们给一个单面的给他，这是一面的，就很轻的，这是单面的，给他试一下。站好，上来一点，把拍子提起来啊！啊，先在这里等啊！来，收住。哎，你看他现在轻一点，他就会收了。所以说，我们教练员一定要注意，有的时候他还没有这个能力的时候，不要给太重的拍子，轻一点的。转腰啊，没有转腰啊，收前臂，收好，收好，对对，再收快一点，好不好？收收完了，回去再出来，再回去，哎，对了，他的。特别要注意的事就是小孩子的第一个拍柄要小，然后单面的最好，刚开始学没学到反手的时候，单面的时候最好啊，这样子。如果两面胶皮的话很重，它就掉，然后变成这样子夹，你一单面它就收得起来了，这个大家要注意的。